这里查不了啊，这里查不了血糖。怎么少？先找个地方吃点东西去。欢迎大眼睛美女，欢迎我大眼睛。查不了他这个社区，社区查不了血糖，查不了，没有。谢谢送的粉丝灯牌，感谢我萍姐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欢迎我萍姐，谢谢萍姐，不用送礼物了，不用送礼物了。不用送礼物，我这两天我状态不好，给你们带来不了开心，带来不了快乐呀，状态不好，带来不了开心。卖馒头的。你好，我问一下，这附近有卖馒头的地方吗？卖馒头是上面的，最上面，到上面。最上面啊，哦，好，谢谢。谢谢各位姐姐。最上面有卖馒头的，咱们去看一下。噔噔噔噔噔，我必须要给自己整的精神的，我去，我看看我今天我去买。买衣服，洗衣服，我今天我要脱胎换骨，我给自己整得帅一点。今天我这几天就是生病了，我不愿意动，其实我整起来也挺帅的，我整起来我整起来我也嘎嘎帅，我说实在的，我说实在的，你等着吧，小黑婶儿，你等着，你看我整起来，你看我帅不帅就完了，你等着吧，我这个，我这，我帅呆了你，我给你，今天我这，我一会儿我就去，我看看我理个发，一会儿我去理个发，我理个发，刮刮胡子，我再洗换一身新的衣服，看看有没有馒头，
老板，这有馒头吗？是原味的吗？我看看，我看看馒头啥样的。原味的是吧？多少钱一个？一块钱一个。给我来八个吧。来八个吧。要热的吧？来八个。有支付宝吗？有，支付宝和微信都可以。有白米粥吗？有白米粥，是有点干吗？有点干，我看一下。嗯，你进来看一下。啊？白米黑米都有。我要。前面那个黑米，现在都是白米。有点干吗？干也行啊，那你能不能给我找个大点的碗装上我？你带酒吗？啊，带酒搁这吃，搁这吃，搁这吃也。对面可以坐。对面那可以坐。可以坐。那吃什么？你带走吧，那有带走有碗吗？嗯，那个一次性的那种。大吗？嗯，这个。那不够，你可以带两碗，一样。多少钱一碗？两元。两元一碗，带他两碗。我是我今天我漏他八个馒头。吃饭要不要？这馒头还得加热一下，你别加热了，要不然就这样就行了。你别加热了，给我打两碗粥。打两碗粥。不都不加糖。对。有咸菜吗？有一包一包的那种。多少钱？嗯，辣的三元，不辣的。哪个是辣的？我看一下。啊，辣的是老干妈，不辣的是乌姜。那来一个乌姜吧。欢迎黄大哥。没事儿，来一个乌姜吧。那就是82元，14元。14元。我今天我肯定我要是脱胎换骨，这附近有没有商场啥的？这有市中心吗？离这远吗？你从这是新城区老城区里面嘛，上去只要10分钟左右。就是有卖衣服的地方是吧？叫什么地方你知道吗？那叫新民路。去新民路那边。你打个车。行，可以。过去了，你看一下。过去了没？从这里那个斑马线穿过去，对面打车车就行了。行，好的，谢谢。我刚才去医院了，我开了药了。医生说先吃一天药，看看能不能好，不能好，明天再输液。刚才不去医院了吗？咱现在咱早上没吃饭呢，先吃点东西，一会儿我再去看看，给衣服洗一下，再去看一下。
看，就给自己整帅一点，我给自己整帅呆了，我直接我就给自己，不能这样的。我这两天就，我这两天就是有点难受。等我好一点了，我肯定让自己帅一点。欢迎我优选哥，昨天晚上睡着了，哎呀。